心情要来关心的是，星宇航空预计在十月份的时候就会挂牌上市，即将要在这个礼拜三召开上市前的大型法说会。今天股价开盘之后出现了急涨，突破了29块，涨幅也超过了2%，也被视为是在为十月份的竞牌暖身。事实上，星宇在8月份的营收是相当亮眼的，你可以看到它的年增率高达了60%。专家说，星宇现在会这么强，最主要是跟他们的经营战略有关系。第一个，星宇现在专攻北美航线，这个转机的弹性就非常非常的好。再来就是他们也积极布局货机，也搭上了半导体的出口热潮。那布局当然是还是继续会扩展航点啊，那包括在洛杉矶加班啊，那西雅图也会陆续把它加到这个每日都有一班。谈到上市后的愿景，星宇航空董事长张国伟笑容藏不住。看看星宇股价，23号开盘后一波急涨，冲破29元大关，涨幅也超过2%。周三还即将召开上市前的法说会，势必是一大喜事。主要是它的营运策略相对其他这个比较老牌公司啊，它比较灵活。然后它所展现的这个企图心，航空业的部分，大概一般会先亏损了7年。在营运上才会有一些这个盈利的部分。星宇在第6年转亏为盈，今年甚至力拼10月底挂牌上市。K 董要用业绩来说话，8月总营收超过33亿，年增率60%，击败华航、长荣等航空前辈。其中客运占了28.4亿元，年增率57%，货运表现更是连续6个月写下历史新高，年增率131%。但张国伟没因此心满意足。美国主要的航点我们都有在考虑的，纽约是一定要去的。点嘛，当然我们有考虑到达拉斯啊，然后 Houston 啊，都有在看。就像 K 董说的，重心持续放在北美航线，过去1年半内连开旧金山、洛杉矶、西雅图3航点，强化转机弹性，打算将台湾打造成北美和东南亚的关键枢纽。另外积极布局货运市场，客机载货以外更陆续引进货机，最快2027年开始交机，同步透过机舱内的硬体设施与餐饮立下口碑，留住客源。那每周的航线大概就会在第3航架落地，那第3航架是一个比较新的航线，这一些软硬体的设施其实是对老牌的航空业是比较有利。专家也分析，星宇靠着航点战略跟航网布局迎头赶上，但航空业兵家必争。星宇虽然跨出成功第一步，但想持续杀出血路，不容许有任何失误。华视新闻杨文祥、甘美欣台报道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尹彤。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